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蹦妈。有一些同行粉丝让我分享几道简单易做、学生们又爱吃的饭。我想，除了咖喱饭、卤肉饭，我们这儿孩子也喜欢吃叉烧饭。刚好最近猪肉便宜了，是21块钱一斤，我买了差不多有3斤多吧。你们那的猪肉多少钱呢？应该全国都降价了。做叉烧最好选用梅头肉，感觉我买的这块肉像梅头肉，又好像不像，肥肉太多了，切掉不要。用叉子叉一下，更好入味儿。今儿的叉烧来做一个新鲜的做法，咸蛋黄叉烧。用剪刀剪开一个小洞，不要剪透哦。把蛋黄塞进去。给大家先提醒一下，做叉烧的这个肉块呢，切得稍微小一点，比较容易熟。用牙签呢封住口。肉块提前腌制一下，以下的腌料为3斤肉的量，葱姜蒜少许，再加2勺的料酒，3勺生抽，3勺蚝油，4勺的叉烧酱。叉烧酱我用的是广味园的，李锦记得有一点点太甜了，我们更喜欢这个味道，这个就看您个人口味了。正宗的广式叉烧肉，蜂蜜是不可少的。加上蜂蜜呢，叉烧肉带来一丝甜的口感，而且还能够在肉的表层形成脆皮。再加上一丢丢的红曲粉，没有红曲粉可以用红腐乳汁代替，都是增色的。把肉腌上，我看了一下时间，已经5点了，10点开始烤，可以腌制5个小时，最好腌制隔夜，还可以再睡1个小时的回笼觉。光吃叉烧饭有点太简单了，我给孩子们再烤盘鸡蛋面包，做法其实是蛋糕的做法，不知道为什么叫面包，不用打发全蛋，而是用泡打粉作为膨胀剂，口感吃起来比较厚重，它是介于蛋糕和馒头之间中和的味道。3个鸡蛋，再加330毫升的牛奶，白砂糖120克，6克的盐。筛入480克的低筋面粉，泡打粉15克，主要是靠它膨发的，一定要加上。我还不会做呢。以上的量可以做12个鸡蛋面包，面糊倒上纸杯1/3的量，等会儿还要放其他的配料。做这种不打发鸡蛋的蛋糕，您经常会出现烤的蛋糕瓷实是吗？那是泡打粉还没有完全发挥作用就去烤了，一定要静置一会儿，20分钟。既然是鸡蛋面包，怎能少得了鸡蛋呢？打入鸡蛋，上面撒的配料就看您个人喜好了，我放了火腿丁、小葱、肉松和芝士。最上面再挤上一点沙拉酱，还可以再挤一点番茄酱。放进烤箱190度，30分钟。我本来打算叉烧今天还是烤的，但是烤箱不是站着的吗？烤的鸡蛋面包，临时改变做法，做一个电饭锅叉烧。电饭锅底刷上油，因为我那个电饭锅有点太小，这个电饭锅又有点太大了，算了，那就用这个吧。把配料不要倒进去，只要料汁儿。提前剧透一下，叉烧肉还没熟，都已经糊锅了。我之前也做过电饭锅版的叉烧肉，同样多的肉和料汁都没有糊锅。今天你看都烧干了，帮蹦妈看一看问题出在哪儿。咦，天哪，这咋办呀？锅都把这个电饭锅都叫你烙坏了，你忙大米都不能忙，你看，忙大米都不能。那现在咋办呢？之前你
拔到锅了，拔到锅了。之前没有吧？因为我之前做过，啊、我才在这电饭锅做。你不说是你那么一点点汤汤还那断肠的肉啊？你说又还这么大的疙瘩，你说是创出来，你说是受也不受不了，我不要嘛。哎呀，咋办？嗯，啊，那没办法，咋办嘛？哎，肉还是生的，我又调了点叉烧酱，加了些水，只能倒进锅里再煮一煮了。小艺人挺好的，就是有时候说话的语气让人特别接受不了，老是训人的口气。哎，其实我有时候挺窝火的。学生都回来了，你别催我了，我马上好了，马上好了。终于煮熟了，就是孩子们说今天的肉有点太咸了。同样的做法，我上次做的就特别的成功，我这会儿还纳闷着呢，为什么会失败。赶快吃一块蛋糕，让我的心情瞬间美丽了。做这款蛋糕没有技术含量，把面糊搅拌细腻，再有就是呢，搅拌好的面糊静置一会儿，蒸出来的蛋糕才会蓬松。昨天看韩剧，看到那个韩式大酱汤呀，把我馋的，今儿给孩子们烧一道韩式大酱汤。正宗的大酱汤都是用淘米水来煮菜，把各种菜呢一股脑倒进去，调料呢只需要韩式大酱和韩式辣酱调味。我挺喜欢喝这个韩式大酱汤的，不过有几个孩子喝了一口说，阿姨一点都不好喝，有点像那个臭袜子的味道。你们喜欢喝韩式酱汤吗？你觉得它的味道好吗？等蔬菜熟了之后，最后再把牛肉倒进去，不要下得太早，容易煮老。这我觉得挺好的，其实。嗯，其实挺好的。挺好的，你是安慰阿姨呢。啊。好吃就是好吃嘛。然后肉呢？肉的话有点咸。肉好好吃。肉咸而且就是，旁边稍微有点焦，而且我个人并不是很喜欢这种大块的肥肉。肉。还要点肉啊？嗯，对。他不是说那肉太甜了吗？你还吃得惯？啊，我挺喜欢吃。你喜欢吃？嗯。今天把电饭锅，也烧坏了。烧坏就烧坏了。嗯。我的，你是不是不太高兴？我有啥不太高兴的呀？我是说话就是太直了，就是这性格。以后了我就说话。态度好一点，这态度好点，因为我也知道，这其实就是为我们好，就是有时候这种说话语气让人感觉就有点硬，让人感觉有点不太舒服。那也是，把锅烧坏了，我这太急了，啊，我以后啥也不说了。也不是说以后不说了，就是尽量以后说的话，就是啊，就是和气一点，温柔点就行了。少说一点，和气一点。